这富二代有认那个妈哟？有认那个妈妈。有没有啊？哎呦，到了，这我有好几千块钱一个，哎，小一个，太想我了。嗯，是呀，可以可以。哎，胡口花子，哟，你胡口花子的，今天我看看这个真花子。你胡哦，真胡花子。花子，花子嘛，真出花子了，上对次。好，谢谢，我好久没出花子了。是啊，好，来坐一会儿，来。那个，哟，还这个烟什么烟？我看，看一下，红旗，哇，这不就是那个100多块钱一包的吗？嗯，是呀，哦，这100多块钱一包的，这还啊，这厉害啊！嗯富二代这烟可以啊。嗯，二代今天这2包烟我也不问来历了啊，抽就行了，对吧？我也不问谁给的了，还是自己买的，我也不问了。你听我的，我也不问了。啊，今天你爹来不来啊？不来，不来啊？我让他来，他不来，网友很多想看你爹了还。他不来，不来啊？你可以一天不是上班去是吧？上班去是吧？下午啊？今天算了，今天不方便。今天不方便，以后吧，天太热。给谁打电话？我父亲。你父亲啊？哦。来吧，你来吧。我约让你来喝酒啊。我约让你来喝酒啊。你爸爸吗？对。哦。你聊天说。我约让你来喝酒啊。过来喝不喝酒啊？喝酒吧。你啥时候过来啊？等会儿就过来啊？行，过来，来，我们喝点啊。好。你爸说过来。上次喝了9场，喝酒又把手机丢了，又买一个。你看又买一个，又买一个，又换了一个。我一看摄像头位置不对了，我一看又换了一个。那天大街上喝了9场是吧？我靠！你可以让你喝4场，还可以喝9场。9场啊！你看人家这是吧？这富二代这小烟儿，这个烟还打开不？打开。打开是吧？打开。后面看看。抽完再打，不舍得打开，我操！红营养会嘛？还不舍得打开还？我喝红营养，打开。这你必须得霸气点嘛！你这华子还剩3颗几颗还？你早晚再打开，我看这是这你看这是不是黄金叶金叶？你看是不是？黄金叶、甜叶是不是？看一下。黄金叶是黄金叶。不知道是黄金叶，看是哪一款？是不是那甜叶100多块钱一包的那种？对，就是那个。是1000多块钱的，100多块钱那个。咱也不懂，我也不懂黄金叶这个玩意这个啊。等一下他爸爸过来。给他爸喝2杯。对，让他爹过来。这肯定渴了。肯定渴了。你肯定喝个几？是我。喝开喝吧。他爸爸。你爸是吧？你喝个几？2斤啊？这可以啊。2斤3斤。2斤3斤，今天我跟他不合作，喝1斤吧。等一会儿。又有什么烟吗？不是。我又有什么好烟了又？什么东西啊？你的装备啊。看一下这啥玩意儿这是？又还有银行卡，这里面不知道有多少啊？估计得买5个亿。5个亿啊？5个亿吧。这银行卡。好的，5个亿。哇，这东西啊。富二代。那5个亿是人民币还是人民币还是美金啊？人民币。人民币。我以为是美金呢。哟，手表还有啥这？哇，这东西不少啊！表不会戴，教了你很多次，手表都不会戴。怪不得人家富二代家里是有佣人的，平时是不是你佣人给你戴？家里有保姆带。可以啊，还有啥？哎呦，这金戒指啊，我看这个得2000多，3000多。可以啊，看一下啊，金的啊，看枪啊，纯金的啊，兄弟们啊，真的可以，跟你混可以啊，以后，对，可以，
等一下，恁爹都来了是吧？哎，恁爹都来了，哎，给他请他喝酒啊。你这个，哎，你这个，你是养你爹，你爹养你啊？现在？我养他。你养你爹？哎。哦，生活上都你来管了。可以，这小伙子年轻有为啊！我以为你是你是富二代了，你是自己创业起来的啊，20来岁啊。开始了。30了。开始了。有这么大了？怪不得。我是94年开始了。94年30了。日常用品都是我的。都是你负责。对。可以啊。我以为是你爸爸很有钱的，你靠你是吧？就靠你混的。他也有钱。啊？他有肯定有。他有。你头天就是专门的摄影师，恭喜你答对了。酒量怎么样？能喝多少到底能？2斤酒没有事。2斤酒和水一样。2斤酒跟喝水一样。对，那就可以啊。不要把他搞醉了。没有。过来。不管哪家炒菜都可以吧？他不讲究吗？不讲究。都可以是吧？可以啊。那就去露西那里啊，炒几个菜吧。行，我去。他喝羊汤，喜欢喝羊汤也行，随便他，我看他。那也行。哎呀，这个不是的，现在很多网友想看你女朋友啊。不是有想好的了吗？今天过来不？不来。今天不来啊？他不到大集来是吧？帮我们拍是吧？对。他不愿意。那你不愿意就算了。到时候我私下见一见，好吧？可以。我私下见一下他啊。对。到时候你老爸来了，我也不拍他脸啊。行。好吧。有女朋友了，有想好的了，这家伙。嘿嘿。好几个。好几个。这是第一个初恋啊？不是吧？好几个了。好几个多了，反而没有一样。有没有一个看上这什么的？我看上一些看不上我。哦，你看上他看不上你啊？我操，这就麻烦了。那你现在就是跟他们一起玩一玩了？就开心啊？没那种是吧？那也行。快到了吗？回来了。快了。快回来了。不来了？又不来了。快回来，有事。有事啊？不来了，那下次吧。好。这富二代又认了个妈哟。又认了个妈妈。有没有啊？我是儿子。妈妈。要喝奶呀！还是大儿子了？说什么呢？你多大儿子了？还你不俩喝不了奶呀？多大儿子了？你今年28了都。咱还娶媳妇不？咱还能娶媳妇啊？不能娶媳妇了啊！长点出息啊！听到没有？别那么没出息。哎呀，放手！放手！不行，我媳妇儿，这是我媳妇儿，着急了。你光叫她叫摸，你叫她叫摸还能行吗？哎，美女，我叫美女。不去了，你媳妇儿着急了，你媳妇儿着急了。你报上瘾了还？报上瘾了你。对你真。